继续往下关注榜单。那东京奥运会呢，正在如火如荼的进行当中。近日呢，一幅记录马龙夺冠的银丝画火了。我们来看看今天榜单的第五条。那它的作者呢，是咱们成都的王小璐。作为国家级非遗银花丝技艺传承人的女儿，她希望用非遗技艺为奥运健儿加油。她也希望能够让更多的人了解银花丝。最近奥运会看到运动员在外为国争光，觉得他们特别的棒。因为我本人特别喜欢马龙，他又帅，打球又厉害，唱歌也很有趣，所以就以他为原型做了银丝画，希望为奥运健儿加油。银花丝技艺呢，已经有1700多年的历史了，与蜀绣、竹编、漆器合称为成都四大名旦。